听说 Meta 也要裁员了，而且手法还蛮争议的。Meta 并非直接开除员工，而是要员工在组织之内找到新工作，30天之内没有办法换到新的部门，就得要离开。为什么 Meta 的业绩会停滞不前呢？根据内部的报告，美国的年轻人跟青少年其实使用跟注册的人数都在下降，但是 Meta 似乎没有把留住年轻人作为主要的策略，而是将大量的资源都投注在元宇宙当中。企业家的决策攸关企业的存亡，不成熟的企业策略只会把企业带进水沟里面，走到要裁员的这个地步，连员工都要在自己内部找出路。祖克伯真的像是一个没有担当的惯老板。想要听到我们更详细如何批评祖克伯的话呢，赶快下载 BFM 的最新手机应用程式，或者是到财经的网站以及各大播客平台搜寻自由时事。这样子我们的流量是不是会受到影响？是希望会变高啦。应该不会吧。